这个头呢，就是我们家的那个地界了，就和邻居的分界线。我们俩在这个边上呢种的葫芦苇，这葫芦苇呢也是长这么高了，需要建了，不建也不行了哈。嗯，这长这么高正好，再还有一个多月长。啊，还能长一个多月哈？对呀、啊。行。长到十月份才下。咱俩就种两篓啊。啊，就这些。够咱俩吃了啊。去年好像还少。啊，够了，这玩意儿就是多有多吃，少有少吃啊，没有就不吃。今年少，明年再多种。今年少，明年再多种。这块地势高，完了我就先留点种葫芦苇，要不就是葫芦苇，它是水泡了也不行啊，所以这块就是留点、啊。所以这葫芦苇长得不错哈，长得还可以，叶子都绿绿的，那个啥就完了，嗯，土豆子完了，大了。土豆子种在下边了，现在都已经看不着土豆子了。也没少吃。哎呀，这就是说呀，水大有点泡的要烂。咱家这大棚啊，今年这个夏天咱俩也没说周起来哈，就把两边打开了一点。嗯、啊？塑料布好多朋友都让掀，其实这掀它太费事了。掀塑料布是个大工程。对。我们俩一想都害怕，所以就愿意咋地咋地了，就不去掀它，不管它了。兔回家了，那边不也是家吗？今天呢，大伟帮忙把我家的小兔子搬回来了。这几天净大伟帮忙收拾家这，要不然整不完了。是，那个不是，要不俩也干不动。哎呀，这阳了以后一点力气都没有。怎么空当啊？你这个就搁这儿得了。能空当，好人总是畏惧。本身力气就不大，完了这再一有病就更完了。这边不行，这边还得这两个大玩意儿，大家多大、啊？大玩意儿，你放这吧。兔真大，那大兔真大，就让我嫂给喂了。先暂时搁这儿。啊，先暂时搁这块吧。完了，等那天冷的时候放大棚里了。啊，也行。给他请进大棚里。今年冬天在大棚里养。我这是个兔子，那大棚里不得老臭了？老臭了，还是给你杀粪了，杀肥了。哎呦，我的天哪！大家好，我是小辉。那个今天我们又干了好多好多的活儿。今天天气也非常好，正好不冷不热的那种天气哈。对，没有阳光。阴天没有阳光，哎，干起活来非常舒服。我们今天把这个就是门外的这是暖棚，这下边的这个地砖全部挤掉了。现在已经露出沙子来了，因为这两天挖的时候不就要来了吗？我们要把前期的这个工作都做完了，人家才能接着往下继续，要不然来了耽误人家干活了，是不是？对，那个把我们该做的都做了。这个准备要铺瓷砖的。是这块，对，也全部都是铺成地砖，就是地砖。对啊，那个这块完事儿了。完了，下一步的话就是我的事了。我把这个棚上给它弄一弄。你在西安上想上棚上去把这个棚弄利索了，因为棚上在这个之前一直就有一点小活嘛，它没有压条没有压完，这是第一。第二呢，这个膜也没有撕下去，你就是一直就是那时候不天太热嘛，撕下去就是光线太强了，受不了。再加上也没买遮阴网嘛，哈，今年就这么对付过去了。所以现在他打算上去，但是你今天行吗？起了这地砖不累了吗？没事，这上面还可以。你上上面可是得打着12分的精神啊！就是大伟帮忙干。嗯，没事哈。啊，我现在上。哎呀，妈呀！你先踩着试试，这还是旋方呢。
得磕脑袋，小心点儿。哎呦，天，我害怕掉了。你别，你要是紧张，那要不今天就先不弄了。啊？也别说话。上去。揭膜了，揭膜了，揭开膜就亮了，像那个像典礼似的哈，那叫开幕式。小心一点，扔一下，慢点。这个亮啊！这回亮了吧？挡了。哎呀，这点样儿了，操！真轻。哎，你说这个杆上去一个多月了。啊。一个多月了，咱们正好阳了嘛，上完就开始阳，哈。上完这个杆儿就开始阳。完了，一直到现在就是揭膜，一个多月了，时间过得真太快了。这工程呢，就又停了一个多月哈。这个工程挺好，这个这会儿你看，没有那花盖儿，往一显，这玩意老亮。这花儿不亮，这个还整这玩意儿，要不屋里啊。我现在呢，站在这个。我家这暖棚呢，里面来拍一下子，看看有多亮。你小心点船啊！啊，这耐力板呢，其实我感觉做这个棚顶还是，我和大春俩还是挺喜欢的，因为我们两个选择的嘛，耐力板和玻璃，选择吧，后来选择的是耐力板。因为我就觉得那个玻璃上这上面以后太当这个盖儿太沉了，压着这个我觉得会不舒服，再加上那玻璃要是万一房上的雪掉下来以后，我有时候还怕它给它砸碎了嘛，那个爆了裂的会裂的，所以我就觉得还是危险，玻璃太沉，再加上也是最后选择的这个耐力板，我感觉目前来看还是挺满意的。当然了，还得使用，比方说一年、两年、三年以后，完再说具体它到底可不可以。目前看可以啊。从使用寿命上来说，还不知道有没有那个玻璃的寿命时间长呢。但是买的时候厂家说是没问题，说是要比玻璃的说方方面面性能还是要好一些的。只有使过了才知道。